天气转凉，小孩抵抗力差，感冒了，家长伤透脑筋，教你好习惯养成，驱除寒气。避开正中午，上午10点或下午2点左右，让小朋友晒太阳，尤其是后背补阳气。或是拿出吹风机，用最低档温度隔着一层衣服，帮孩子的背部缓缓加热。也可以用保特瓶加温水热敷小孩的背部，接着双脚直接泡热水20分钟，有效调整体质。还是以运动为主吧，跟多喝水，对，然后增加就是身体一些的废物排泄这样子。要是比赛睡不着，先深吸一口气，把头微扬起来，捏住鼻子闭气，等到憋不住的时候放开手，据说鼻子就通了，有一点通的感觉，就是鼻子跟喉咙之间有连结的感觉。网络还有偏方，把橘子抹盐拿去烤，180度15分钟，能够缓解咳嗽。中医师说真的有效，上面可以撒一点点盐巴，那这个可以有效的缓解咳嗽，然后甚至可以化痰的作用。天气干冷，不少人皮肤干痒脱屑，皮肤科医师建议涂抹含神经酰胺的护肤品，加强肌肤屏障。还有穿着纯棉衣物，调整饮食，少吃重咸重甜的食物，多补充维他命 C 以及 Omega-3，才不会季节转换，身体毛病一大堆。记者杨生李云杰台中报道。可爱乳羊模样超萌，但屏东只有如一间乳羊场供养141头羊，但其中3头羊被验出34年来首见的布氏杆菌。布氏杆菌我还第一次听到有羊得到，好像大家也都不知道从哪里来。乳羊场感染羊只没有任何症状，但11月28出筛出现异常，7号经过复检阳性确诊，3头羊感染布氏杆菌，按照规定已经扑杀，被验出有确诊羊，饲主也相当吃惊。乳羊场其他100多头羊，每6周采血检验1次，需要连续3次全场采阴才能解除列管。里面有一头是有这样的一个呈现这样的一个反应，就变成我们全场都去采血。而布氏杆菌为人畜共通疾病，消息一出引起民众恐慌。人如果感染布氏杆菌，可能出现类流感症状，伴随神经炎、睾丸炎和心内膜炎。如果是男生的话，会引起不孕嘛，就是睾丸炎啊。这个疾病是可以用抗生素来治疗的。另外，有喝羊奶民众不用过度担心，乳品经过消毒灭菌，使用羊奶安全无虞。只是布氏杆菌时隔34年再度被验出，而感染源从哪里来，还要进一步厘清。记者张春华评论报道。水豚这可以养吗？哇！藏身在草丛中，疑似小狗的身影，没想到竟是一只可爱水豚。水豚，来，哇，跑超快！水豚凝视前方，露出无助表情，一见人靠近，拔腿狂奔，敏捷速度让网友直呼跑超快。这个应该是出现在动物园或是农场的动物。我感觉到很新奇。目击者爱动物心切，心想不可能是野外水豚。回家后在网络上搜寻走失南投水豚，没想到竟看见10月有一名饲主正在找寻离家出走的水豚。那他再放几个他们喜欢吃的胡萝卜，就是放在那边，然后看看能不能吸引它在附近的200-300公尺。根据了解，吴姓饲主家中的2只水豚私奔离家，虽然后续顺利找回母水豚，但公水豚仍在逃跑中。目前未能确认影片中的水豚是否就是吴先生走失2个月的公水豚。不过，野生水豚也引发网友一番讨论，纷纷表示：“妈，可以养吗？一只20几万，快抓！”呆萌模样让网友惊呼：“真的好可爱！”记者曾伟翔、陈广瑞、黄山南投采访报道。你的手套。我手套。道路上惊见一头大黑猪，2名员警获报后，先安抚住黑猪激动的情绪，慢慢把它引导到路边。去警车上拿来手铐，大黑猪却突然跑进田里，不见踪影。跑进去了，来，跑进去跑啊！人呐9日上午10点多，屏东坎顶乡中正路段往潮州方向，有一只猪在道路上乱跑。员警接获报案后，立即前往排除道路障碍，前后花了约30分钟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将黑猪制服，并通报动物防疫所人员到场，将大黑猪带回处理。你不要硬拉，你会受伤，因为力气很大。警方表示，中正路车流量大，担心大黑猪的出现会影响交通安全，所以一开始就把黑猪引导到路边，避开车流。
记者张春华、王阳屏东综合报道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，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